有网友近日在脸书社团控诉自己在晚间七点开车时遇到一辆名车一直打右转方向灯却都没有右转，过了两个路口后网友决定超车，结果那个驾驶突然又往内侧切，差点造成车祸意外，而且对方还直接摇下车窗并开口骂你白痴啊。结果网友发现该名驾驶居然是黄豪平，让网友忍不住公开过程并表示黄豪平开车都不会开，态度又这么差，是否应该拿着行车记录器去检举他？对此，黄豪平也深深还原状况，还表示自己七点才刚主持完，正在吃饭，还一边接电话核对通告内容。最重要的是，他根本没有车，无奈直呼到底是谁冒充我，并喊话要爆料网友，可以拿行车记录器一起去警局，他要看看到底是录到谁，并无奈直呼没车还要被羞辱。目前该篇控诉文已经被删除。但黄豪平仍对这个不实指控感到不满，也表示将会去问朋友这行为是否已经构成诽谤，不打算轻易放过对方，生气表示认错事小不澄清事大。